see you smile. Let them see you smile and do. 帮我，我来。老婆，我来了。那么几十几分几秒，请说。你们决定了，然后呢？怎么样？讲的不清楚，太奇怪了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然后呢？再讲过一遍。好，停下。停下。你说出新娘的口头禅。不会啦，爱要大声说，听到老婆爱你的时，分贝数需达99分贝即可过关，好简单哦。老婆绝不会有错。下面也要念。如果发现老婆有错，一定是我看错。总之，老婆永远没有错。老婆，我爱你。遗憾，分贝其实只有95分贝，可是其实闯关过关要99分贝哦。确定是老婆的手，那他前几天就可以带他走。不管很紧张，就让他成长。虽然说你是一个人家，我觉得是可以保护。谢谢爸爸妈妈把我女儿这么大，然后愿意把她嫁给你。那其实嫁一个女儿，其实不是少一个，不是少一个女儿，其实你会就对我儿子孝顺。好，爸爸妈妈祝福你们永远幸福。好，要健康快乐。好。新娘，快点上！
祝我结婚的时候你就来当我的司机吧。总之呢，祝你们幸福美满，加油。